好，棒球的陈金锋，吵架就陈怡啊，就不在我的审美标准内。应该在某些人眼里算漂亮的，在我眼里不算是最漂亮的。就是看到他穿那个黑丝袜的照片，这个也太正了。爱评论时事的人，完全不知道，就是一个很呛的女生。对她的名字没印象，但是对她的事迹有印象，就是很多的纷争啊，甚至互呛。台湾之好，棒球的陈金锋，吵架就陈怡啊。所以跟孙安佐要一起拍一些影片的样子，就觉得这个人好像也蛮爱蹭议题。最终时事啊，最终时事。网红本来就是互蹭流量的。我知道他，可是我家人很不熟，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出来的，也不知道他到底是在干什么。不是，我是说会有他的新闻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他本业是什么。我深藏不露，深藏不露。谁不知道陈怡是谁？他给我的印象就是九品芝麻官那个老鸨，他给我的感觉就是吵架王，就是你的战力真的很强。馆长，因为馆长也很强，我觉得馆长会赢。为什么？因为比较壮吗？对。还好，因为没什么在看他的。感觉奶哥应该也很强，想看他们的火力到底可以是上升到哪里。因为我都没有看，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评过，就是最近那个幼稚园的那个，他应该还蛮支持施行正义的。谢谢和平哦，大家。还好，不好说。No comment。我觉得还好，就不在我的审美标准内。他应该在某些人眼里算漂亮的，在我眼里不算是最漂亮的。举例一个你觉得最漂亮的女人，林志玲。蛮漂亮的啊，我觉得嘉纯也超漂亮的，她是真的皮肤很好，所以他们两个你支持谁？其实他对人跟对工作人很亲切，那时候跟他合作蛮愉快的。是有小鹿乱撞的感觉吗？没有，不是我的菜。对啊，那你的菜是古典美人系列。哦，所以你觉得还不够古典这样？不够，他就是大辣辣。大学的时候，我们那几个男生就是会传那种就是美女图嘛，印象很深刻。就是我第一次知道陈怡这个人，就是看到他穿那个黑丝袜那个照片，这个也太正了吧，才知道说哦，他就是很常会跟人家。吵架的那个程度。想问他为什么那么喜欢评论别人？因为毕竟很多人怕讲了会得罪别人，他有那个不怕的那种。要怎么赚到第一桶金？他的心理素质为什么会如此强大？这样，因为他被很多酸民骂啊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就是好像都不是很在意这样。当初不是说加入 Swag 尺度无上限吗？我以为他很屌，屌到下海。但他就是话题下海，他身体没下海。如果开放许愿的话，你希望陈怡为你做什么吗？帮我找女朋友。现在你有没有几公分？有吧。好，差点问，以为你问下面几公分。喂，他肤质应该算好的，所以我只想问，消除毛孔皮秒雷射到底有没有用？有什么 people 是那种可以毫无顾忌的想讲什么讲什么？看他跳舞，想看他跳什么？跳 K-pop 都可以。哇呀哇呀哇！去超哥的餐厅吃个饭吧，想看他跟超哥打一场。你到底有没有爱心啊？找那个跟他之前有过纠纷的人，直接上那个，就像 Toys 跟钟培盛一样，就直接开打。哦，你们想看他跟人家打一场啊？有可能，像他不是跟鸡排妹吵很凶啊，有可能两个约出来啊，看是要坐下来喝咖啡啊，还是要干脆两个打一场。看好他的表现。我想看他吃东西，就我特别喜欢吃，可以去开箱。餐厅或者是去挑战大胃王比赛，我觉得都蛮适合。那你想看他吃什么？如果是大胃王，热狗堡吧，不知道什么时候冒出热狗堡。我们想看他就是上一些什么离子防身术的一些课程之类的、啊，然后就拍给大家看。怎么这么特别？是因为他之前不是被打吗？我蛮想看他亲自上街，就是之前不是我们的单元是伪装成收音师，然后上街去跟路人，因为像现在他回复网友都是网路上的，他好像没有真的亲自去。走入民间，会不会被打？好担心哦！谢谢和平哦，大家。我看很多人都被骂过，陈建州、什么馆长、Toys、鸡排妹都看他骂过一轮，都觉得舒压的。那你会想要被他骂一下？其实还蛮想的。如果有一个人可以就是穿着黑丝袜踩着我，叫我就硬气。天哪，你好 ad 哦！我是想直接认识他，蛮想的。怎么样认识？可以跟他 IG 互相 follow 吗？哦，想对他追踪。开玩笑的，开玩笑。一首歌送给他哦，把悲伤留给自己。能不能让我陪着你走？既然你说留不住你。唱得很好听耶，是第一套的部分。没有，就是老歌派 KTV 看到比基尼妹妹在海边跑，那就是我的歌。还是想看陈怡 MV 里面这样穿着比基尼跑，所以才特别唱这首歌吗？可以耶，就是配那种老歌，然后在海边穿比基尼这样跑。鸡排妹的粉丝真的不行，评论很差。我觉得嘉纯也超漂亮，她怎么会喜欢千客饭？